一咳嗽就要吃止喝药，小心搞错原因会让情况更糟糕。下面6种常见情况依次帮你弄懂，先搞清楚原因才不会越处理越错。一感冒喉咙痒痒的那种干咳，是因发炎自己引起可直接止咳，减少咳嗽，晚上才能好好休息，吃饱睡好身体才能赶快好起。和感染有痰卡在气管需要排痰，如果一没止咳反而让痰喝不出来，所以重点不是压住而是要化痰，气壶治疗加上化痰药都能帮忙。3级传发作气管收缩让你一直在咳，但这种状况治疗方式不是光靠止咳，气管扩张剂才是真正缓解重点，长期控制药物才能避免反复再发作。4BP 倒流晚上频感特别容易咳，不是喉咙问题而是鼻水偷偷在流往后低下刺激气管让你像被呛到盖，像过敏止住鼻水才能真正不咳。无胃食道逆流常发生在吃饱汤下，问题不在肺而是胃酸正在向上逆流，刺激喉咙气管建构使喉咙会痛，要是饮食作息才能改善逆流问题。有意无吸入这是一个紧急状况，脸色更红激烈，咳嗽警讯很多，发不出声音代表气道快要完全衰弱，航母立刻无效，立刻起身不要再拖。不是每种咳嗽都要用药强行停止，用错方式反而让病情一直延迟，找到真正原因才是关键核心本质，对症处理才是真的在帮孩子。